谁？是谁？阿金，秀秀，你是安怎入来？我有锁匙啊。秀秀，我甲你讲，恁妈已经死啊，这已经毋是恁兜啊。以后无代志哦，袂用个走来遮啦。阿金，恁真正阴魂不散。我伫个布地，你就走去布地；我来台北，恁搁带我来台北。恁妈妈已经将你送互人啊，恁就应该好好带人去生活，搁走过来这是要创啥？锁匙互我，摕来啊！哎，秀秀，秀秀，哼！婉婉，大哥阿姐，你若袂入去啊？恁拍戏的所在不准人讲话，我有话要甲你讲啊。什么话？讲啊！阿姐敢有甲你讲我是妈妈的代志？有啊，伊讲恁新妈妈的生理哦失败啊。那安尼我以后要安怎？哎，伊到底是欠人偌侪钱啊？我嘛唔知影。大哥阿姐捌答应过恁妈妈，即马又搁答应过恁大姊秀秀，一定都爱照顾你，帮助你处理恁兜的代志。毋过恁新妈妈欠人偌侪，我毋知影，我是要怎帮助恁啊？我从来都唔敢问伊的代志。好啦，我农业落山以后，去恁兜行一转，希望伊会当老实甲我讲啦。这是我家己的代志，你叫我要安怎讲？也毋过你就要知影，你的代志就是婉婉的代志，婉婉的代志就是我的代志啊。秋夏甲婉婉交互你，是因为相信讲你会当请养婉婉，照顾婉婉。即马你生理失败啊，你家己本身又搁欠一大堆债，而你就自身难保安尼，你袂当搁自私啊啦。李先生，你讲这话伤过超过啊！我什么所在自私啊？为着婉婉，你就老实甲我讲，你到底是欠人偌济啊？我讲过啊，我家己的代志，我家己会晓解决。卡孙也无材料解决的。到迄个时阵，婉婉是要安怎？你总袂用讲叫婉婉都要陪你去坐家。李先生，请你讲话较客气一点啊！我这个人就是较直性，有话就讲，为着婉婉，我唔惊得罪你。大哥阿姐，你哪会当对阮妈讲这款话？我是咧惊啥？婉婉，为着你的前途，为着恁过身的妈妈，我唔惊得罪任何人啊！李先生，请你回去。你今仔日若无甲你到底欠人偌济，甲我讲，我是绝对袂走。大哥阿姐，你走啦！我袂啦。大哥阿姐，我求你，你走啦！我求你啦！好，婉婉，这是你叫我走的哦。以后你叫八人大桥来甲我讲哦，我拢袂瘾来啦。婉婉，你为什么要甲恁大靠阿姐讲这款话呢？妈妈，我无爱你去迄款所在。什么所在？你去上班的所在。我看到遐个查某这么见笑，查某咱的唔肯饱，佮讲乱尿，这么见笑。你拢看到啊？
大哥阿姐，我求你，你走啦，我求你啦！好，婉婉，这是你叫我走的哦。以后你叫八人大桥来加工吼，我拢袂瘾来啦。周阿姨，是安怎？无你的代志，你去房间。好啊，曲学长，麻烦带我来派出所一段。婉婉，到底是安怎？黑姐姐，系啊啦，警察来抓阮妈妈。黑白讲，警察哪有可能会黑白抓人呢？啊，毋过拄则妈妈偷偷甲我讲，万一伊互警察掠走啊，爱我去找大块阿姐。莫阁讲啊！安怎求我，我嘛袂插伊啊。你毋是答应过要好好照顾婉婉？婉婉伊根本无甲我当作人看啊！你莫遐尔受气，我想伊袂啦。免哪会袂啊？伊讲周爱娜有困难，叫我去斗相共处理。啊，后来吼，伊搁当周爱娜的面，甲我吼出来呢。大人莫甲囡仔计较，我想婉婉可能是顾虑到周小姐的面子，才安尼做。你即摆是咧讲啥呀？根本是我白讲嘛！你来创啥？婉婉，是毋是周爱娜叫你来找我的？毋是伊叫你来啊，就拄煞啦。你紧转去啊！婉婉，婉婉，婉婉啊！你到底有啥物代志啊？大哥阿姐，你到底是安怎啊？受啥物委屈啊？婉婉，家姐讲，就算天崩落来哦，拢有大块仔啦。妈妈叫我警察掠走啊！爸，妈，东东啊，你阿姊有甲你骂无？东东啊，真无简单哦！你竟然甲一个人对美拢走到台北哦！你妈妈留落来的话已经有洗掉啊，是要安怎啊？还阁有啦，原本迄块阁伫咧阮阿姊遐。迄是啥物意思哈？都是摕那一份个登录嘛。对，害我甲恁爸爸是我着急的哦。东东啊，你即摆已经无代志啊，请假嘛到期啊，明仔都爱去上课啊哦。好。东东啊，伫咧台北，你敢有看到恁大姊素清啊？无。哎呦，你哪会唔去婉婉因兜找伊咧？哎呀，伊哪有迄个心情啦？东东啊，紧去洗一下身躯，量早一困啊哈。
敢讲你看袂出来？东东虽然去过台北啊，嘛共款有心事啦。我嘛感觉无啥对。将思念轻轻放，将思念轻轻放，温暖的阳光满心房。星星一眨眼，人间数十寒暑，转眼。卡叔讲，真正是亲像阿姊讲的，阮拢会当团圆，搁转去迄个狗仔收大，安尼就好啊。我要困觉，我要困，我要困觉，我要困觉。你，冰冰快过来，我要甲大姐困。好，来，冰冰过来啊，来这边。冰冰，你会偷出来溜，过会共趁，我才不爱互你困觉咧。刷刷去，我想无可能啊！新爸爸、新妈妈对我遐尔啊好，因才袂放我走咧。安尼是要安怎？东东啊，有人来找你，你出去看卖咧。是谁找我？阮嘛无熟悉。阿哥会认得我无？你捌去过阮兜，搁替阮后生换过尿珠啊？东东啊，若是你的人客哦，都请人坐啊。免客气啦，我是来多谢皮东东的啦。东东啊，这到底是安怎啊？伊要甲我斗3工过啦。东东啊，我即马吼咧做陶水啦。安尼恁某甲囡仔咧？因拢真好啦。阮太太吼叫我来甲你说多谢，若是无你迄5000块吼，伊破病会死去啦。伊吼叫我提钱来害你啦。妈，咱莫甲伊的钱摕转来，好无？好啊，你家己决定就好啊哈。你甲钱摕转去，互你的囡仔买牛奶粉。这边哪好意思啦？只要你改过自新，我就足欢喜啊！阮妈嘛足欢喜的。对，妈妈嘛足欢喜的哈。多谢，多谢，多谢。那安尼我就无骄傲啊！我来去啊吼！多谢，多谢你，多谢你，多谢。东东啊，迄是啥物人啊？迄就是真久以前，我捡到妈妈5000块，我送互因太太迄个茶蜡啊。啊，查到。以前伊是茶蜡，今嘛已经改过自新，伫咧做陶水啊。哦，我想起来啦，东东迄面旗啊，就是因为掠着伊才有的啦。 5000块吼，会当互一个歹人变成一个好人，嘛是会好啦。算过那这爱情啊，这满山那锁。 糖啊，你菜茶个
你唱了袂歹啊，小休困的啦吼。好，爸爸，加油啊！爸爸哦，特别好啊啦，唔免搁食药啊啦。没啊，一定要加。即摆囡仔吼，比大人还搁较大，大人袂用个管伊，伊吼会用个管大人。爸爸，我是艾丽，要不要管你耶？错，查某囝管爸爸是应该的啦。哎，培培啊，妈妈，你遮紧就为爱聊倒来啊？哎，培培，你互爸爸食药啊？哦，培培很乖哦。妈妈，我来食。哦，喂，是啊，姐姐，我是佩佩，你即摆咧倒位？咧台北娘阿公遐哦。阿公伫咧，我叫阿公来听电话。阿公，大姐打电话来找你。哦，好。喂，秀秀啊，你有啥物重要代志要甲我参详啊？啊，好，我马上赶来台北。秀秀啊，昨我食暗顿的时阵接到你的电话，伤晏，所以今日透早我就坐车赶来啊。我规路拢伫咧想，唔知影你要甲我讲啥物啊？阿公，你顶个带佩佩来，我甲弯弯、冰冰、佩佩，阮大家斗阵几工，一两工啊，东东嘛来台北啊。啊，东东也来啊？袂歹啦。我伫咧佩佩因兜吼，甲因住几落工，我感觉吼，人对囡仔吼实在有够好诶。囡仔若地我吼，我恐惊嘛无照顾甲遐好啊。你感觉因过来真好心？嘿啊，袂歹啊！看到每一个吼，因拢穿甲真体面啊，面色吼嘛拢做好诶啊。敢若你啊，敢若心内有足侪心事诶。阿公，迄只是表面的，伊嘛有心事。因看到我，拢无愿意转去。啊！阿公，你想看觅，弟弟妹妹当初要走的时阵，是甚物款的心情？你大概为着要送囡仔的代志，搁咧甲妈生气。我有一个计划，想要甲你参详。什么计划啊？我想要甲弟弟妹妹拢讨转来，家己照顾。啊！阿公，你一定要支持我。我唔答应。你以前毋是拢反对甲阮送互别人？也毋过，都已经送人啊！人嘛办好领养的手续啊，咱袂用搁讨转来啊。阿公，你听我讲啊！莫搁讲啊！这毋是讲装笑的，这是恁妈妈的决定啊！我妈已经过身啊！哎呦，这是恁妈妈亲嘴答应的啊！妈妈答应的，并毋是阮家己心甘情愿的啊！哎呦，你嘛答应恁妈妈啊？就以你来讲，搁是家己离开厝来甲遮的啊！阮是为着要互妈死了安心，这袂用讲是阮欢喜分开的啊！阿公，阮姓王，爸妈顶悬还阁有王家的祖先。让阿公伊是教授，伊上重视的是族谱的研究，爱会记根本，一脉相传。妈伤辛苦啊！
所以阮顺从伊。也毋过，阮袂用为着生活过了幸福，会当投资，就甲王家这个家族拆散啊！我感谢对娘阿公、娘阿嬷这段时间学了袂少的物件，我才有这款想法。秀秀，恁妈妈请用恁真辛苦呢。妈身体无好，我身体真好啊。为着小弟小妹，我啥物苦我拢会食。秀秀啊，你爱知影，阿公已经老啊呢。阮袂拖累阿公的。哎呦，秀秀，恁阿舅和恁阿金低调调，想起来嘛无法度甲恁照顾。阮袂去靠因的，像弯弯，伊会去翕总管啊，当当忙个送报纸、切批话啊，我会用去做工，卖水果。阮三个人赚的钱，用去饲冰冰甲佩佩。阮无想要食了好，穿了好，阮今来求大块仔钱，会当将迄间厝互阮住，互阮逐工欢欢喜喜住到底。祈祷的人儿啊，属于一个全新的愿望。会用的，大哥就答应你。多谢大哥姐。哎，好好好，你先创啥的啦？大哥姐，东东伊即摆足乖哦，伊以后袂甲你应嘴应舌啊。秀秀啊，你唔对啊！你掠准大哥姐对东东真有意见啊？我甲你讲，东东细汉时阵是真热啦，有当时吼，佮感觉足烦的。也毋过大哥姐共款介意啊。哎，毋过有一项哦，伊若是做毋到代志吼，我共款要管哦。你会用管啊？我做毋到代志啊，你嘛会用管我？秀秀，你敢捌想过，这件代志毋是遮简单的啊？对你开始，因倒一家愿意互恁离开因啊？哦，这有影是一个问题。秀秀啊，我掠准讲你拢讲好啊咧。我想过啊，我会一家一家去求因。阿公转来，我应该要安怎甲伊讲呢？阿公阿妈，拍球转来啊！我拄仔咧外口看到，花啊好啊，鸟啊嘛饲过啊。大家拢爱做呀。有秀秀伫咧厝内，大家拢足整齐，杯仔捧起来，一定有烧茶。是啊，唯一的缺点吼，就是互咱变面单。你又搁讲我？嘛包括我啊，这阿花饲鸟啊，本来就是我的代志嘛。你遮离袂开秀秀咧。对对对，秀秀啊，我看你这2天心情有较好啊，明仔载好去上课啊，吼。阿公，我无想要去上课啊。嗯？阿公，我有话想要甲你讲。哦，好，坐。阿公，家族真重要性。好问题，这我嘛正咧研究。我就是看到你的文稿才问的。真重要，家族对民族、对国家，拢有真重大的影响，是安定社会的基础。你有看到鸟仔无？
日时啊满天飞，一到暗时就拢无去，因拢走去倒啊？飞转去收的啊！伫个庄骹一阵一阵的鸡，一到暗时就拢软入去鸡笼仔内底去。日时路人四界拢是车，一到暗时人就拢无去，拢走去倒，拢转去厝的。所以鸡是延续后代的场所，嘛是一个生生不息的所在，是人生不断奋斗的加油站。厝内底哦，人若多，就会男婚女嫁分开啊。啊，不过迄只是无带做伙尔，悠原是一个家族，对家拢有向心力。由家族搁再扩大，发展做亲情关系、师生关系、朋友关系、同事关系、邻里关系，就会形成一个社会。人咧讲，家真重要，对无？对。假使讲，家若是去人拆散咧，那安尼是一件真不幸的代志。阿嬷，阿公来讲敢对？恁阿公讲的，当然有伊的理论根据。阿嬷，阿公，恁敢有发觉我是一个足不幸的人？阮过的这地啊，本来应该是一家人，即马东一个，西一个，每一个拢想要来甲我住。这可能就是阿公讲的，对家有向心力。秀秀啊，你这是环境甲造具所造成的。也毋过，阮的心一时分袂开啊。秀秀，你心肝内有啥物想法，做你讲出来无要紧。我想要请阿嬷、阿公允许我离开这。秀秀啊，你离开这要去倒位啊？我要转去，建立一个属于阮家己的家，搁甲小弟小妹接转来。恁妈当初的想法毋是安尼啊。阿嬷，我是大汉查某囝，我当初是为着满足阮妈的心愿，互伊做了无啥物遗憾。即马阮妈已经过身啊，我应该对弟弟妹妹负起做大姐的责任吗？接因转来，重组家庭，嘛符合因的心愿啊。秀秀，起来起来。阿公、阿嬷，你若是无答应我就不爱徛。秀秀，这件代志是真重要的代志，你互我甲恁阿妈参详者。我想足久，才下定这个决心。阿公、阿嬷，你拢对我这尔好，我一世人永远袂放袂记的。就敢若阿公讲的，男婚女嫁，早晚拢爱分开。恁无可能一世人甲我留喺身躯边的啊！我心肝内早就已经甲这当作是我的厝啊！我的心，不管当时，拢会想着阿公甲阿嬷。阿嬷，你敢无看到我的心情足平静的？我毋是同款，甲厝内的代志拢已经做好啊。我安尼做，就表示我阁是你的查某孙。离开这，就敢若是去好好住好同款。我会不管时来照顾阿公甲阿嬷。秀秀，秀秀，我是因为同情来收养你，我嘛同款会因为同情成全你。妈，你阿公答应我，你莫生气。我会照顾小弟小妹，互因一个一个，将来拢会当有出头。
来安慰妈。将思念轻轻放，将思念轻轻放，温暖的阳光满心房。你随着答应啊，也无问我是不是唔甘。已经下决心啊啦，留袂掉啦。包括咱家己的后生查某囝，我从来毋捌看过遮尔好的囡仔。若是拄则你无答应伊，我个会用想办法，甲伊留落来。妈咪啊，好啊啦，唔通要求遐济啦。你已经甲伊的心留落来啊，总比留一个空壳仔的人较好啊。准讲你勉强甲留落来，不准伊办户口的迁出，这毋是袂用的。啊，毋过有啥物意义呢？对秀秀来讲，会去伤到双方面的感情；对外人来讲，别人嘛会甲咱批评啊。我嘛毋是遮尔无讲理啊！我的意思是讲，伊要去讨伊的小弟小妹，别人兜是不是嘛甲咱共款，马上就答应啊？假使讲别人无爱放因小弟小妹转来，那安尼秀秀伊是啊，秀秀伊嘛都毋免离开咱啊。别人兜佫叫是咱先开的地，颠倒在怪咱。紧敲电话联络一下。喂，我是叶凤元。哦，牛阿伯啊，你好。互阮爸爸转去台南啊啦，请伊马上来台北一撮。有啥物重要的代志是毋？秀秀决定要甲小弟小妹拢带转去，请你稍等一下，因阿姑伫遮，我问因阿姑一下。郭大哥，牛教授讲，秀秀决定要离开因兜，要甲小弟小妹拢带转去家己照顾。你敢知影这件代志？我唔知影，伊无甲我讲过啊。喂，牛阿伯，秀秀的阿姑根本唔知影这件代志啊。是，好，我敲电话请阮爸爸马上来台北处理。再见。你我爸是安怎讲的？伊讲秀秀求伊，讲了真有道理，伊只好答应啊。秀秀这个囡仔吼，都亲像伊妈妈啦，真顾劲。你敢会当找秀秀，甲考劝一下？我拄则讲过啊，秀秀就亲像伊妈妈共款，手下当初要嫁予王明，阮爸爸妈妈反对嘛无路用。干那为这点吼，你会当想到，以秀秀的脾气，无一定会听我的。这是我绝对想袂到的代志。总经理。你交代要买一块地做车辆的调度厂，我有一个朋友甲我讲，有这个地要卖，甲电话嘛来互我。你敲一通电话去联络一下，联络好了后，先看一下现场。我知影。喂，恁敢是有这个地要卖？啊，是，我是郭调虎。你哪会捌我咧？你的声我听得出来啊！我是赵敏啊。对，阮妈妈无想要开火车行啊，想要家卖掉啊。啥物？你是替冰冰因兜买的哦？哦，是安尼哦。安尼好讲啊。好。安尼好啦，等阮妈妈转来才讲好啊啦。阮妈妈伊去南部啦。喂，秀秀伫我遮。秀秀，你哪久敲电话来哦？喂，秀秀叫我吼，带伊去美容啦。好，我会甲讲，伫大哥阿姐因兜等你。多谢哈。总经理，我叫秀秀先去我住的所在，我即摆先转来一撮，问秀秀这到底是安怎？阿姑，秀秀啊，你袂当后白来，
叶家对这件代志非常的重视。彬彬的爸爸已经打电话去台南嘛，彬彬的阿公真紧就赶过来啊。阿姑，莫去讲啊，回去娘家好好啊读册。这件代志莫去讲啊啦。我甲阿公参详过啊。爸，你已经答应秀秀啊？阿公伊袂答应你安尼做的啦。阿公，莫甲吵啦，互阿公去困。你对我来房间内面。阿姑对不起你。假使我若早半年转来，我绝对袂答应恁妈妈，甲恁拢送出去。也毋过既然甲恁送互人啊，每一个人对恁阁遮尔啊好，我无任何理由阁甲恁讨回来啊。阿姑，你先听我讲，送你出去是恁妈妈的心愿。阿公、阿姑拢无愿意违背恁妈妈的心愿。恁做事势更加应该听话。阿姑，妈以前予我一块录音带，内底讲了几点，有一点是讲着阿姑。讲着我？我一直无甲你讲，因为你已经甲阿金接转来啊。以后只要好好管教莲兄，阮妈的话就无白讲。我是打算要安尼做啦。阿姑，那安尼我问你，你去安尼去做是为着什么咧？恁妈妈意思，顾家唔通败落，顾家的人唔能够拆分线。阿姑生过，我姓王，顾家不应该败落，王家就应该败落心，王家人就应该拆线心。我唔是故意要应你的，妈互你安尼做，是要提醒你，爱对得起顾家的祖先。我今日安尼去做，嘛是为着要对得起阮王家的祖先。阿姑，假使我若讲唔对，你会拍我，嘛会骂我。你讲了无唔对，也毋过恁妈妈甲恁安排送互别人啊，恁就要照伊的意思去做啊。妈的安排，我无赞成。安尼当时，为什么你不爱向恁妈妈争取咧？为着好妈活了欢喜，死了无遗憾，所以我不但无向妈提出抗议，佮甲伊斗靠坑小弟小妹。顾后边，到底是安怎？秀秀啊，你才15岁，阁是一个囡仔，我咧想，你应该爱听大人的安排才好。秀秀，阿舅甲你相处的时间无偌济，嘛无啥了解你。按我今仔日为咱的讲话内底，知影你个性一颗强，真参就恁妈妈。多谢阿舅考劝我，佮甲我讲，我的个性像阮妈。对，妈真固执。也毋过伊足坚强的，从来毋不求别人，嘛袂清清切切，改变家己的主意。阿姑，我要来走啊！阿公，大块阿姐，我要来走啊！秀秀，大块阿姐，秀秀，恁阿舅反对你安尼做？大块阿姐，你答应我的代志，敢会后悔？袂，永远都袂。毋过恁阿舅头拄所讲的，多谢大块阿姐，我要来走啊！秀秀，你打算要安怎做？我要先来美容去接东东。水啦，我就介意秀秀这个个性，甲秋霞共款。调虎啊，万一秀秀坚持要甲小弟小妹接倒转来，你是要安怎？我是因阿舅，当然爱照顾因啊。祈祷的人儿啊，
妈妈，我要啉滚呢。好啊，阿送去泡啊，连袂倒来啊。冰冰，来，小奶奶，这么晚，来遐尼多人要创啥？为着囡仔的代志在开会。今仔请各位来吼，就是要讲一下秀秀的代志。我感觉真奇怪，秀秀哪会突然间有这款的想法呢？这毋是突然间的想法，秀秀这个囡仔心肝内早就拍算好啊。根据我的判断，伫王太太过身进前，伊就下定决心啊。只是等王太太过身了后才讲出来。这是为什么？伊咧表现一个效力。伊无照因妈妈的安排，安尼阁叫做有效啊？是，秀秀表面上并无顺从王太太的意思，啊，不过王太太安尼做，就是袂放心我的囡仔。愈细汉的愈袂放心。秀秀的做法，就是毋惊吃苦受罪，要维护王家家庭的完整。伊要甲小弟小妹请养大汉，互王太太伫纠缠之下感觉安慰，这就是尽孝。好，咱即摆话讲到转来，以秀秀的这个决定，伫我来台北进前，我已经甲我的律师先参详过啊。伊是认为秀秀的这种行为是正当的。也毋过王太太有答应过阮每一家啊。无毋对，我的律师伊的看法毋是安尼。王太太伊无任何条件，无收咱的钱，或者是物质，双方面呢都无这个交易的行为。若是讲伊答应咱，双方面拢无写乌里白纸，所以嘛无受契约的约束啊。只要秀秀伊认为是委托照顾，伊就有真充足的理由，甲伊的小弟小妹讨倒去。有道理。咱会用分析互伊听，伊家己遮尔少岁，也无能力照顾小弟小妹，咱会用甲伊定一个约束，互伊继续委托，互咱继续照顾，会用的无？安尼嘛是一个办法。无法度啦，订契约是双方面的。假使讲伊无同意，契约是要安怎订的？爸，素清是东东的姐姐，会当听下看卖啊，伊有啥物意见啊？裴小姐，你敢有啥物意见？莫客气啦。我感觉用另外一个角度来想，咱会用卖插秀秀。莫插伊，这讲袂得过啊。我毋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讲每一个家庭应该对家己领养的囡仔用心。就以阮兜来讲啦，阮爸爸妈妈对东东好，东东对我的爸母当然嘛有真深的感情。阮考劝东东，分析互伊听，这个家是适合伊成长的所在。假使讲东东认为是对的，伊对阮兜的人也个环境，当然嘛有真深的感情。秀秀去找伊，伊无愿意离开阮。秀秀又阁有啥物法度咧？有道理哦，咱会用试看卖。叶爸讲，我想要借一个电话卡去美容，将咱的想法先甲阮爸爸妈妈讲。喂，素清，啥物代志啊？秀秀无来啊？伊来要创啥？啥物啊？甲东东接转去？迄要哪会用的啦？你有啥物办法？恁只考劝东东，东东无想要离开，秀秀去嘛无路用啊。困难嘛爱试看卖。好，要考劝东东，叫伊莫走，无遮简单哦。无遮简单嘛，得试看卖啊！我去劝伊哦，嘛爱看时间，东东已经困啦，遮尔晚，我总袂用硬甲救起来。
也毋过素清讲，秀秀已经来啊。来什么下啊？来嘛是明仔载的代志。明仔载透早，我就带东东去烧香。秀秀若来哦，你就甲靠囥，我出去嘛靠囥东东，安尼会用哩吼。好，你今日困啊，我甲小算算的，我就入去啦。秀秀，平伯，秀秀啊，你哪会即马来？我想要接东东转去台北。东东啊，你知影，妈唔敢互你走。爸妈，我嘛唔甘你，不过我嘛唔甘阿姊、弟弟、妹妹。请你唔通生气。寂寞的晚上，海风作伴，心飘向远方，一人的模样，想飞到他身旁，乘着风的翅膀，心情像空洞的月亮。黎明的笛声响，划破这寂静的晚上。祈祷的人儿啊，许一个全新的愿望，将思念轻轻放，将思念轻轻放，温暖的阳光满心房。